抓鱼杀鱼动作流畅，阿鹏外形亮眼，有着最美鱼贩的称号。而他最近上节目被突袭私下睡觉的模样，素颜也跟着曝光。今天算客气的。他打呼是一件老兵哎。只见他睡到双腿开开，还伴随着打呼声，跟平时女神的模样差很大。而最后主持人还闯进阿鹏的房间，直接叫他起床。来啦！噔噔噔噔噔噔。起床！最的鱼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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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，有性感到，有性感到。我是大白色你呀！只见阿鹏一脸惊吓，素颜的样子也跟着曝光，可以看到他的脸虽然有点暗沉，但是五官还是很清秀。阿鹏也坦言自己除了会打呼以外，还会磨牙，不过这也让不少男性幻想破灭。打呼没关系，因为女生打呼一般就像猫那样，是小声啊，对，然后还有点可爱。你这是小豪迈呀啦，有吗？也打呼，底下是老哦啊，这种。最后由现场的男性观众票选，他则是被选为幻想破灭。而这一次素颜曝光，也意外引发网友热议。3立新闻只想理会台报道。